人多吧？你们看完了以后我就不，关掉。这真的是黑。哎呦，小心点哦！哦天哪，好多人！哇！看不见吗？那可能是网络不好吧。没事儿，能看见烟火就行。哇哦，看不见好像。你们网好吗？我网还行吧。对，跟网没关系，太黑了。怎么还不放呢？我的网不行哎。哇哦！好漂亮哦！还没开始放呢。大家看我的。看得见了吗？哇，好漂亮哇哦！流星啊，快许愿！长大了，我受不了了，看不见根本就，还是打扰。伸手不见五指。哇，好漂亮的彩虹烟根本看不见。不开了，我回去再给你们直播吧，受不了了，什么都看不见哦，手机不行。